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Blender 2.9 修炼之路入门篇，我是你们普通话不标准的华帅。今天给大家讲第13课 Blender 2.9 编辑模式下的类插面工具的使用。前面几节课我们说了基础的5个工具的使用，那么这节课说另一个工具的使用吧。首先打开 Blender， 我们继续新建一个立方体，按 Shift A 新建一个立方体来进行演示。我们按 Table 键进入编辑模式。类插面工具都是基于我们物体的面模式来进行操作的。所谓的类插面就是我们 C4D 的类部挤压一样的功能，每个软件的叫法不一样而已。我们先用按钮的方式来操作吧，点击按钮，你会发现这里的属性值会发生变化。首先我们可以看到类插面的厚度，然后还有类插面的深度，还有下面的各种选项等等，你都可以去点击一下尝试一下。在 Blender 里肯定有快捷键的，首先选择一个面来进行演示，我们按键盘上的 I 键，然后我们会发现这样就可以进行调整类插面的厚度了。同时我们按住 Ctrl 键来调整我们的深度，记得 Ctrl 加 I 是调整我们的深度， I 是调整我们的厚度。这里可以看到，就这样就可以达到我们想要的一些效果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那么你又会问了，如果我想要分开每一个面进行单独的类插面的操作，是怎么样操作呢？我这里来演示一下吧。我们先来选中一圈循环面，按住 Alt 加鼠标左键，选择一圈循环面，按 I 是调整我们的厚度，也是整体的类插面。如果要分开的话，我们再按多一次 I 键，就可以分开类插面了。这里要记住啊，一下 I 是整体，2下 I 是分开，鼠标左键确认，鼠标右键撤销。这里顺带复习一下我们前面几节课的知识吧，巩固一下也好。先来向外挤出各个面的操作，鼠标右键选择挤出各个面，然后拖动鼠标，再来 I 键类插面，再来往里面挤压各个面。熟悉操作之后还是很快的，大家去尝试一下。 OK， 这节就说到这里吧，大家去练习一下。我的普通话说得好不好不重要，重要是内容对你有没有帮助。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记得一键3连、弹幕和评论哦。下一期为你分享 Blender 2.9 倒角工具的使用，我们下节课见，拜拜。